我的天啊！徐明珠，护士来给你抽过血了吧？现在做心脏彩超。小哥哥，你叫我江医生吧。哦，江医生，我想问你啊，我那个手术也会留这么大的疤吗？你别在网上瞎找这些图来看，自己吓自己。这个开胸手术呢，创伤确实是比较大，但没有那么严重啊。那我还怎么穿舞蹈服啊？什么舞蹈服啊？有个电视剧试镜，那个角色要跳舞，舞蹈服好大的领子呢。对了，我还想跟你请假呢。我突然好不容易弄到了试镜的机会，就是今天，我现在就走。不行，你别乱动。昨天唐主任跟你说半天，你也没听进去。你现在的病情很严重的，你不能像平时那么蹦蹦跳跳的。而且做手术之前，你不能离开医院，知道吗？有那么严重吗？我怎么没感觉到？那是因为你心大。你侧身躺好，把你上衣解开。就出去1个小时行吗？不行。我帮你。这还真有点吃撑了。今天终于抢到鸡腿了，我已经很长时间没在食堂踏踏实实吃过一顿饭了。哟，那不是因为您这大忙人恰好今天没手术，我都吃3天鸡腿了，多幸福呀！那要不咱俩换换？哎，宋主任组不一向手术最忙吗？你怎么能吃3天鸡腿啊？那是以前，现在廖主任不在，宋主任少了一员大将，人手不够，只能减少手术量。哎，江美丽，什么时候把廖主任还给我们组啊？这是人事方面的事情，超纲了吗？你少来你！张美丽，那不是中学组今天刚说的美女吗？徐明珠，哎，徐明珠，徐明珠，你别跑，你别跑，你这心脏不能这么跑，别跑呀！秦帅，您电话一直在响。别理他，肯定没什么正经事儿。看见谁打来的了？前西3号。啊，括弧，千万别接。我知道了。这个病人血管的情况还是不错的。是啊，实际手术时间确实比预期的要短。哦，对了，主任，你这儿要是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去趟 ICU，周大让我过去帮个忙。去吧。干嘛还这么夺命连环扣？不是做手术呢？啊？点点病啊？检查了吗？肾病。主任，今天中午徐明珠心脏骤停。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她不听医嘱溜出去参加什么试镜，还好除症给除回来了。目前看没有脑损伤，您去看看吧。唐医生，我知道错了，刚刚江医生已经训过我了。现在情况还算稳定，检查结果出来了吗？原球菌阳性，这个是彩超和这个是是风湿性心脏病，伴二尖瓣反流，合并巨大心脏。你需要做左心房折叠术，还有二尖瓣换瓣。换瓣有生物瓣和机械瓣2种选择。什么意思呀？我听不懂。详细的情况江医生会跟你解释清楚。我建议你找你的家人还有朋友来陪你，因为这是一个很大的手术。可是我家里人不在这儿啊。江医生，你别躺下。这手术会留疤吗？太难看了，我不想留疤。徐明珠，你刚才差点命都没了，因为在医院所以才抢救回来，在外面可能就救不回来了。现在你关键的不是美丑，是要活下去，你明白吗？可是好看对我来说就是命啊。唐医生，我给你看，这个是我靠辛苦打工赚钱给我爸妈在老家盖的房子。其实有的时候除了外表，还有其他更有意义的东西值得我们追求。
我又不像你，你有那么聪明的脑袋。可是如果我没有外表，就什么都没了。徐明珠指定你做她的医生，你就得对她负责啊。这次是救回来了，如果她下一次再擅自离开，出了事儿你该怎么办？主任，这事都赖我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保证不会有下一次，真的。记住你说的话，我记住。不可以有下一次，不可以，绝对不会。把刚才说的这些都给他记下来，好吧？哎，主任，哎，刚才那个患者的医嘱我已经写好了。嗯，哎，秦大忠，没什么事，你先回去吧。我待会儿还得 ICU 看个病人呢。不用了，我去就行了。啊，真的啊？嗯。这个剂量，这个剂量太大了，减半吧。哎。我可真走了啊！别墨迹了。拜拜，大荣叔。哎，刚才听见说什么秦大忠前妻3号是谁啊？啊，大东说他离过3次婚，但其实那只有2任前妻。这个前妻3号跟前妻1号是同一个人，离了婚又复婚又再离婚，好像叫石什么我给忘了。他们有一个女儿，叫点点对吧？这个我还真不知道，没听大东叔说过。您干嘛问这个呀？我今天刚好就听到说，好像点点生病了。啊，严重吗？不知道，希望没事。哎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我那个钥匙忘那儿了。那个主任，我还有点事儿想跟你说一下。啊。跟我进来。到底什么事儿？哎呀，家里这臭闺女病了。点点。哎，你说说，我能不能请几天假？我前妻是根本照顾不了她。你今天给我打了1天的电话，我根本就忙不过来。而且咱们科里，你说现在这么多事儿，我也不想麻烦你们，所以，我毕竟是点点的爸爸呀。行吧，那你先休假。如果需要住院，还有其他什么的，尽管开口，别客气。那我能歇几天？我听你招呼吧，谢谢主任啊。你好，请问找谁？您好，我想咨询一下人工心脏的事。哦，好的好的，我帮你叫一下我们主任。唐主任。就是这个报道，人工心脏。是的，这个新闻我看过。这个没有。主任，这个是进口器械，目前还没有进中国市场。不过我们国产的人工心脏也在研究当中。真的？那什么时候能给人用？这个时间还不能确定，因为研发出来要先在动物身上试验，到底什么时候能用到病人身上还不知道。这样，你是带着病历吗？对。那我帮你看一下。啊，谢谢您。我来吧。谢谢。
哎，对了，昨天送家具的来你们家好几趟，你都不在，晚上有手术。没有手术，昨天去王海明那儿，就是那个研发人工心脏的工程师，我去催了一下进度。怎么样？哎，王工，唐主任，你怎么来了？样机缩小的方案有了吗？我还没有开始想呢。还没有开始想啊？啊。我做一件事情之前，必须要仔细的查资料，然后要充实这里，然后才可以开始工作。你能不能加快点速度啊？不然的话，病人什么时候能够使用上人工心脏？病人什么时候能用上人工心脏，不是我考虑的范围。我要做的就是研发一台完美的血泵，然后急不得的啊。那你能告诉我，你心里的完美血泵是什么？严谨、高效，而且超前。那你完了。我完了是什么意思？新伴侣3代就是磁悬浮，已经在美国上市了，现在他们已经要拓展欧洲的市场了。等你充实完这里，再慢慢研发。等你的人工心脏上市的时候，全世界对这种技术已经没有新鲜感了，那你的超前是不是就失败了？我送你8个字：时不我待，迫在眉睫。整体来说还挺顺利的吧？希望早一点进入动物实验。那就行。病人妈，好了。徐明珠，过2天就要手术了，你确定不通知你的家人？怎么了？还为了手术留疤担心呢？担心也没用，还是先保住小命吧。不留疤是不可能的，但是疤痕有长有短，正常的开胸差不多有这么长吧，但是有一种小切口，可以控制到这么长。真的呀，唐医生？那我是不是可以找东西盖一下呀？唐医生，我能做小切口的手术吗？小切口也是可行的，只是手术视野暴露不够，手术起来有些困难，需要给我点时间。谢谢唐医生。主任，这个真的能做小切口？没有十分的把握，我也没做过小切口，只是在资料上见过。咱们科那个邱主任小切口的专家，跟我跟宋主任关系都贼铁，这我就不知道他能不能帮你了。邱主任能不能帮我，廖主任就不用你操心了，你还是踏踏实实的事后备密吧。啊，对了，这2天秦大中休假，他的活儿大家分一下。没问题。准备一下吧，上手术了。好，不是主任，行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啊。不是，老秦那手术我可以做啊。潘主任，叶主任，你有手术在5天对吧？对，一会儿2胎夹槽。哦，对了，你认识我们科的邱主任吗？你认识啊？怎么了？我有个病人要做小切口手术，我知道他是这方面的专家，所以刚才我去咨询了，但是他支支吾吾什么都没说。这很正常。这宋主任和邱主任很熟，但是我觉得邱主任人挺好的，关于病人的事儿，他应该不会那么吝啬。放心吧，这事交给我。又麻烦你了，谢谢。小张，你怎么了？宋主任的台，病人不知道哪里心脏大出血了，我现在得赶紧去取血。你去5间跟他们说一声，我晚一点到。血液回收，动作快点啊！出血点在哪？宋主任，需要帮忙吗？张主任，你上台帮我检查一下。我马上刷手。好。快回收血！你拿血的回来没有？打电话催一下。上步。
摸，是这儿吗？是这儿，真直，这是4个0的线。4个0的线，快！主任，学员回来了。继续手术吧。唐主任，嗯，谢谢。嗯。徐明珠，你又想开溜啊？我真的生气了啊！江医生，我正找你呢。你要去哪儿找我呀？我要面试，你能不能把办公室借我用用啊？行吧，那你就在这儿面试吧，我就先去忙了啊。啊？你不陪我面试吗？我这是个小小的住院，总有很多事情要忙的。哦，对啊，你不许再溜出去了。嗯，知道了。面吧，加油！面完了，怎么样？哦，反馈不错，需要等通知。那怎么感觉你闷闷不乐的呀？你是担心你这伤口的事吗？主任都说了，帮你想办法，不用担心。我不是担心这个，我就是遗憾。啊？我的第一大遗憾，就是我还没被人亲过。怎么可能？像你这样的女孩子，怎么？我是什么样的女孩啊？啊，对不起，我不是说你是，你说没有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不是说你是那样的女孩，我是说你是这样就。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说了。张主任，吃饭了？啊，哎，我等你呢，我知道你会来。我刚才在冰箱里看见贴着你们盒饭了。这个呢？什么？你看看，看看，小切口。这是邱主任的武功秘籍。邱主任可是我们安和的灵魂画手，每一台手术他都画。这一册呢是专门关于小切口的，各种情况都有，你看看吧。你太厉害了，这个被你搞到了，谢谢你啊。哎，你不是借我了吗？先吃饭，然后。
徐明珠，护士长让你找我，哪里不舒服吗？江医生，过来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怎么了？要不你帮我把我的记忆喊徐明珠，你这个遗憾我可能完成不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是你的医生，还有第二点吧，我觉得这事儿是个挺重要的事情，你还是应该找一个就是你真正喜欢的男孩子来帮你完成。你就是我喜欢的男孩子呀。我帮你叫麻醉医生吧。哎，江医生。你说。手术疼吗？不疼，放心吧，啊。主任，麻醉完毕，准备手术，手术刀。镊子。还没到探视时间，女士，没到探视时间。你要是找哪个大夫啊，你给打电话，让他出来接你。我打了，联系不上，要不你帮我找找秦大中。秦主任，你找秦主任啊？秦主任休假。你是他病人吗？哦，我跟他是一组的。我是他前妻。哦，那我知道你。你们不是在家照顾孩子吗？点点生病了。我就是带着点点来找他的。兽医说了，点点是肾衰竭，他现在需要住院，还要做手术。秦大中答应我的，他来承担。结果呢，电话不接，人也消失了。兽医，你看，多可怜呢。他是点点，点点是条狗啊。怎么了？从这么小我给养这么大，这当然是我孩子，那我就是他爸了，我又没说他是人，这是你理解有问题。我理解有问题啊？那你没用他诱导我来骗假期吗？没有啊，我为什么要欺骗？我孩子就是病了，我就是想去看看他。问题是我前妻她没让我去，我就去不了了。但我一想，反正我也请假了，我就踏踏实实的在家歇几天呗，这有什么不行的呀？也是哈，假都休了，反正已经回来了，今天开始工作吧。那今天的手术你一住吧。没问题呀，我这就准备去。缝皮要用美容针啊，得把你从前的专业用上。这话我怎么没太明白呀？这美容针跟我的学这专业有什么关系啊？不明白啊？20年前滨城小镇颇有名气的整容外科医生不是你吗？秦大中。你怎么知道？实力告诉我的呀。在我告诉他你用狗假冒孩子欺骗假期，他听了就火了，立马说要请我喝咖啡，说要跟我讲一讲你的底。我说我没有时间，不想听。他说你一定得听，听了绝不后悔。我就去了，听了之后果真没有后悔。你从前够精彩的。这你可不能告诉别人啊，尤其是不能告诉整形外科里头，尤其是于主任，我老跟他们干比较。秦大中，你挺逗的，你本来就是整形外科，你为什么老挤兑人家其他的整形外科于主任他们？我又不是说诚心要取笑他们，我就是见着他们我就压不住火，我这嘴也有点碎。你那是碎吗？你对人家是人身攻击。行了行了，甭管怎么说，这事儿你不会真跟于主任他们说吧？唉，我可以不告诉我。
什么条件？说。可以啊，秦大壮，你挺上道的，是吧？我现在手里有你的把柄，你以后就不要像从前那样注意你的态度。如果你做不到的话，我就把你从前这点事儿发到医院的群里。你也不在医院的群里，有谁会拉你进去？这是重点吗，秦大壮？好吧，那从此以后，我就赴汤蹈火，马首是瞻，行了吧？那还有2点。你还有完没完了？说。今后不要总是瞧不起人家整形外科。还有一点，你前妻带狗看病的钱，赶紧转给他。哎呀，我这2天假歇的哟，亏了。喂，我刚下手术。我去找你吃饭吧。哎，丽英，来。哦，你忙啊？那好吧，等你不忙的时候，我再给你打电话。好，拜拜。哎，丽英，你那麻醉医生还没追到手啊？这都说女追男隔层纱，你那隔的是金刚砂子。他要是好追，我还不喜欢他了呢。反正他迟早是我的。哎，你尝尝，给你点的。谢谢。知道你喜欢这个啊。还真哦。主编。啥都在呢。哎，主编。你坐，我说个事儿。小张。哎。安和医院心脏中心新来的唐主任，我听说他也要参加人工心脏研发大军了。你去采访一下，探探虚实。主编，我这手头上好几个活呢。安和医院，主编，我去。哦，对，李英最合适，她跟安和医院那可真是缘分不浅呢。那就李英去吧，好好干。人工心脏这个选题很重要。谢谢主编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哎呀，薛老。哦，让你久等了。不好意思啊，请进。来，请。你先坐。哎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这个会啊刚开完。我也是来的仓促。小刘啊，咱们可好久没见了。可不是嘛。这几年没见，您身子骨还是这么硬了。行了，别忙了，我喝过了，不渴。薛老，您是新外界的泰斗，有什么事儿给我打个电话，我去找您。用不着，麻烦你跑一趟来找我。哎，对了，您找我这么着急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儿？我这心脏呢出了点毛病，想来你们安和做个手术。这是17床的冠脉造影，提示的是冠心病双支病变，前降之后回旋的狭窄程度都超过了90%。这个患者还有高血压和糖尿病。哎，等会儿，先别画。
主任，你在画什么呀？我看邱主任把手术重点都画下来，清晰明了。我也想试试。怎么样？看得懂吗？下个病人。您选择在我们安和做手术，那是对我们心脏中心莫大的信任。我们当然120分的欢迎，但我想问一个问题：您做什么样的手术？冠心病，搭桥手术。那我冒昧的问一句，您为什么不去仁外医院做呢？再怎么说，你也是仁外医院的老院长，虽说退休了，但是现任院长也是您的入室大弟子朱伟宁啊。我知道，你接着就会说，做搭桥手术没有比我这个二弟子顾英雄更合适的。可不是嘛！除了朱院长，仁外大主任顾英雄是最出名的，在搭桥界人称亚洲第一刀，而且大家都知道他跟您最亲。对，就因为这样，所以我才不在仁外做。我不想给他们添麻烦。伟宁飞来飞去，忙得很，连睡觉的功夫都没有。顾英雄就他那较真劲儿，我要是让他给我做搭桥手术啊，不知道得跟我做多少检查，才能把我推到手术室去。我就想知道，您想找哪位医生为您主刀呢？就是你们最近来的那个女医生，唐佳瑜啊。对，就是她。哦，对了，我来你们安和做手术，一定要保密。那也就是说，等着手术的病人有8个，那 ICU 术后等着转出来的是几个？6个。而且我们现在的手术量和病床周转率也都提高了。不像某些组，少了某些人，好像连手术量都少了1/3。那是，宋主任就不会让我去补病历。手术给我排得满满的。再说了，就算没有我，宋主任组的手术量也是排在全科前3的。你要照你这么说的话，你是没时间写病历啊。那么多小活，走的就是数量制胜的路线，手术难度低，死亡率自然也就低，就是没什么挑战。你说谁手术难度？好了，天天因为这种事儿吵，不觉得烦吗？江百烈，你去排一下手术。好。其他人走，准备查房。刘院，院长，院长，我不做。你不会不知道薛正伦是谁吧？我当然知道，我是在国外，不是在南极。那你为什么不做呀？薛老可是外科协会的荣誉主席，你把他做好了，他说一句话，可比别人说多少话都顶用。上一次峰会主讲人的差事没了，很多人质疑你，这对你就是一次好的认可，对整个安和医院的认可。你要知道，仁外的心外科有多强大，仁外的老院长选择来安和做手术，这是对我们多大的信任和肯定。给薛老做手术，多少人求之不得，你知道吗？这个手术谁爱做谁做，反正我不做。为什么呀？就是不想做。我去查房了。我把薛老安排在了 VIP 病房，我跟他说，唐佳瑜做个急诊手术，做完了就去看他。我还嘱咐 VIP 病房的人，不要让人去打扰薛老。哎呀，我就怕薛老突然改变主意，不在我们医院做手术，那咱们就让老前辈失望了。你有没有办法？我没有。你为什么那么小声说话呀？这屋里就我们俩人。哎呀，我这不是跟你商量的吗？你是医务处处长，这事儿事关到医院的荣誉，这事你必须得管。这样，你再劝劝唐佳瑜。
欧阳，刘副院长让我来劝你给薛老做手术。说吧。我已经说完了。啊？刘副院长让我来劝你给薛老做手术，就是这句话，不然我还能说什么？那你去找刘峰，你告诉他，研发一个时间机器，让他自己坐着这个机器回到20年前，让他不要选胸外科，选择心外科，这样他自己就可以给薛成文做手术了。我要真有时间机器的话，我就回到刚请他回安和的那一天，我抽自己一个大嘴巴，告诉自己别自讨苦吃。你来找我，不会是仅仅为了吐槽吧？这次你必须得帮我，唐佳瑜必须得做这个手术。唐主任，你回来了？哎，又起来积分了呀？啊，今天怎么在医院没看见你啊？哦，我今天排的都是神脉的手术。啊，那我先回去了。啊，好。怎么不管用了呢？叶主任。唐主任。啊。怎么了？你做饭了吧？啊，做了点便饭。你做的饭太好吃了，我吃了2次你做的饭，我现在吃食堂饭都不适应了。要不然以后我雇你当厨子吧，我挺有钱的。可以啊，我正好挣点外快。你怎么不是？啊，我不饿。我这不是心想让你吃饱了以后不生气吗？免得让我也去做那个时间机。刘凤佩来的吧？不是。其实我也是好奇，你为什么不肯给薛老做那搭桥手术啊？薛老这人我见过，人挺好的，无论是做导师还是做医生，他都是很值得让人尊重的。就这样的一个人，不值得吗？他是别人的榜样，但不是我的。如果没有他，我不会到国外受了那么多罪。你认识薛老？我当然认识他了。我估计他应该不记得我了吧？如果他还记得我的话，就根本不会这么厚着脸皮让我给他手术了。哎，你说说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我还做实习医的时候，薛正伦在附属医院做了一场公开的手术。开放生主动脉。我后来呢，就给他写了8页纸的长信，我说，我希望我以后能成为像他这样的心脏外科医生，然后希望在他的门下学习研究生。怎么样？那后来他回你信了吗？回了。回啥？ 8个字：不收女生，请勿尝试。原来是这样。哎呦，他怎么那么记仇啊？都20年前的事儿了。行吧，那我去跟薛老解释一下。一鸣，谢了。进来。薛老。啊，刘副院长，您休息呢？没有。这住院还看文章，多伤神呐！哎呀，这不闲着也是闲着嘛，看看国外的研究发展，也练练脑子，要不废了。
薛老，跟您商量件事儿。说。是这样，能不能给您换个主导？还是得盯紧点儿。知道了，主任。用量变吗？啊，看病人的耐受能力吧，加点量。好，主任，那我去 ICU 了。唐医生，我是谢正伦。你好。你们刘副院长讲，说你回来要做2次开胸，所以我就……病人的情况怎么样？血已经止住了。那就好。作为心外医生，能听到这几个字，心里就踏实了。再见。唐医生，请等一下。我已经说过了，我不会给您手术的。就算我薛正伦死了，你也拒绝主这个刀吗？心脏搭桥是不会死人的，除非你的心功能……我做的不是搭桥手术，我得的是心脏血管肉瘤，心脏的癌症。这个片子啊，是3个月之前拍的。我现在的自我感觉就是梗阻症状加重了。我估计啊，现在这个肿瘤比片子上要大。哎呀，给病人做了一辈子心脏手术，到头来我的心脏出了这么大的毛病。老天爷这个玩笑开得太残忍了。手术会非常难，肿瘤长的位置很刁钻。这颗肿瘤对所有的外科医生来说都是噩梦。不过，就我对心外科医生冒险的本性的了解，这颗肿瘤也是我们梦寐以求的。因为越危险的东西越有意思。唐医生啊，我看这样好不好？既然你对往事耿耿于怀，不如呢，先把这手术呢接下来，用事实证明，当年就这儿说就行。这个病人已经昏迷了8个月了。没事儿。如果咱们说话的声音能把他叫醒的话，那简直是中国医学界的奇迹。嘘，说还说啊，那我说了啊。昨天发给大家的 CT 都看过了吗？看了。真是没想到啊，薛老竟然得了这么个病。哎，我就不明白他为什么非要到咱们安和来治疗。他肯定有他的考量。我打算接下这台手术。不过他有个条件。就算这个手术可行，我同意做这台手术，可是仁外医院的人他们会担心你。仁外根本就不知道我病了。你们刘副院长也是只知道我是来做搭桥手术的。哎，如果让他们知道真相，那就糟糕了。所有的人就会发表各种各样的意见，所有的人都会提出他们自己觉得正确的手术方案。那我这手术我就做不成了。所以啊，必须得保密。可是这件事情怎么可能瞒得住呢？只要手术之前能瞒住就行了。主任，
薛老那张 CT 是3个月之前的。对呀，起码得拍张新的 CT 给我看看。这个我会想办法，你们不用担心。这会是一台非常艰难的手术，到目前为止，我还没有想到合适的手术方案。但是实际情况我已经跟大家说清楚了，不愿意参加没有关系，啊，可以退出，只要保密就行，没有必要勉强。主任，我想去学习，我也去。哎呀，按照惯例，我铁定是要退出的，啊。但是，谁还没有个偶像啊？你看什么？那个老头真的很厉害的。你呢？我肯定是跟大家站在一起的，我也去。好。但现在有个问题啊，廖晓波是个危险因素，他怎么办？主任，您看这样行不行？我最近给廖主任多排手术，让他在手术室里待着，他这样发现的几率会不会就要小一点？是个好办法。那明明呢？外病病房的护理我亲自来，护士这边你也可以放心，不会泄露的。那就这么定了。最好是有小汤主任，你们干什么呢？这是神外，不是心外。主任，你刚才说 CT 的事你来安排，你是怎么安排？病历上就写关美搭桥，薛正伦去做检查时小心点，不要被看到，这样就差不多能瞒到做手术之前。目前也只有这个办法。那还需要在做 CT 的时候支开 CT 室的人，你一个人做不来。我可以。你不可以，我跟你一起去，就这么决定了。叶主任，9号手术间插管出了问题，叫你赶快过去一趟。啊，好，啊，走。已经开始锻炼肺功能了。哎呀，这做这么大的手术，没有好的心肺功能，那真扛不下来。好在我呢，平时呢都锻炼身体，除了长了这么个肿瘤，各部件呢一点毛病都没有。希望是这样。这位是龙医生。薛老你好。我们2个带你去做 CT。崔主任一直打电话让我回诊，我让他找曹主任，情况怎么样？我已经支开了 CT 室的人，他们什么都没发现。我问的是检查结果。其实情况不太好。肿瘤居然长得这么快。你看这边边界已经模糊了。主任，如果现在已经转移了，其实手术就没什么意义了。陶主任，今天排了您2台手术。不是你们干嘛去了？一早上一个人都没有，也没人跟我说一声。江美丽，这病历怎么回事？啊，这个病历现在怎么锁了？只有唐主任能看见。这么大的事儿我也不太清楚。你刚才说什么？我也不太清楚。前面那句。啊，今天排了您2台手术。哎呀，不是说不让我做手术吗？哎呦，您快起价吧，2台换瓣，我跟您搭伙。周大已经在消毒铺单了。我就说嘛，这做手术怎么能少得了我？哎，江美丽，这个新病人的事儿，别瞎打听，快都靠您了。那看来啊，得必须排除是否转移，然后才能考虑手术。要检查是否转移，必须要先做放射性核素全身扫描。哎呀，那就是靠核医学了，那就麻烦了。不像 CT 啊，核医学的人没法撵走啊，那就瞒不住了。昨天你劝我给你手术的时候还那么坚定，今天遇到这点挫折就打退堂鼓了。没有办法，
我会想办法的，不用担心。CT 室的事儿，不要跟任何人说。明白。唐主任，你是哪位？唐主任是吧？您比医院网站上的照片漂亮。啊，我是《医疗世界周刊》的记者黎英，我们之前打过电话预约过采访的。主任，我啊，把病人送走吧。我们什么时候约过采访？哎，那位病人怎么好像仁爱医院的？黎记者，你说的采访我不太感兴趣，所以很抱歉。哎，唐主任，采访您主要是因为人工心脏研发，现在国内各大心脏中心不都开始研发人工心脏了吗？那听说您也加入研发大军了，我们的采访不是正好给你们造势吗？我对造势不感兴趣，研发就是研发，不好意思。唐主任，进。主任，我问了，核医疗那边只有李主任在。李主任是哪个？就是那个，说了你也不记得。但是啊，我知道我叶师兄跟李主任很熟，要不……这件事情跟其他事情不一样，别把他牵扯进来。行，实在不行，那就只能直接送去治疗，在隐瞒病情和治疗之间，得选后者。那我再想想办法。一鸣哥，你回来了？啊，出差顺利吗？哎呀，你一见我就说出差，这出差有什么好说的呀？我给你发那么多信息，你就知道回3个字：在手术。你这么冷淡，我什么时候才能追到你呀？黎英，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我拿你当妹妹看的。小的时候，你爸还经常带你上我们家来玩呢。那小的时候是妹妹，长大了就不能是女朋友吗？两小无猜。黎英，可以了啊。说吧，来医院干嘛？我能干嘛？当然是采访了。叶主任，你能不能赏个脸，跟小妹妹一起吃个中饭呢？哎，先别着急拒绝啊！我刚在别人那碰了钉子，正在沮丧呢。碰钉子？谁啊？就新外新来的那个主任唐佳瑜。唐佳瑜。对了，黎阳，你说你在唐主任那儿碰钉子了，是怎么回事？我今天去医院找他，是要做人工心脏相关的报道。那别的那些医院，他们都可欢迎这种宣传了，没想到到他这儿，他给我一口回绝，气死我了。哎，他今天好像带着一个老头去 CT 室做检查，那个老头长得很像仁爱医院的薛老院长，真的很像。我还听见他们在说什么 CT 事儿的事儿不能外传，这一听就是有问题啊！我在医疗周刊待了这么久，我最知道医院这些小九九了。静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为什么忽然改变主意，接薛老的手术？还不是拗不过刘峰吗？就是个搭桥。真的只是搭桥吗？那不然还能是什么？以你的性格，如果只是搭桥的话，你不会亲自带薛老去做 CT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还知道你和龙向东把 CT 室的人支开了。薛老绝对不是普通的冠心病，这是我能想到的唯一解释。是心脏血管肉瘤，瘤子长得非常快，病情进展这么迅速，很有可能会转移。这台手术你不能做。为什么？你昨天还跟我说，
薛正伦，抛开他这个人不说，他是那么多人的榜样，这个手术应该做，为什么现在就变了？你不知道事情的轻重，像薛老这样的老前辈，万一……还有仁外医院，朱伟宁和顾英雄，都是国内心外最有分量的大咖，他们都是薛老的学生。如果真的出点什么事儿，他们两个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一鸣，你这样是不是太虚伪了？我虚伪？昨天你知道是搭桥，还劝我这个手术要接，今天知道是恶性肿瘤又不让我接了。我问你，今天不管他是薛正伦、张三还是李四，他在我这儿只是我的病人而已。我同样想问你，昨天你们俩是不是有旧怨？从昨天晚上到今天，怨恨就没了。你这么想做这场手术，难道不是因为心脏血管肉瘤是一种罕见病，手术难度极高，你想挑战它不是吗？不管怎么样，受益的是不是他？要是失败了呢？要先确定肿瘤是否转移，才有手术的可能性。你能骗过 CT 室，但核医学科就不行了。我猜的对吗？跟我走吧。你现在不觉得冒险了？很冒险啊，那你还把自己搅进来？因为你不会保护你自己，得有人帮你。一鸣，做完了，等结果吧。病人的身份和病情，希望你放心吧，我懂，希望不要转移。谢谢。谢谢。不客气。老秦，我跟你说啊，好几天没上手了，今天这2台手术啊，真是太爽了。好，你是爽。哎呦，累得我是腰酸背疼的。你呢，天生受累的命。别说是2台手术了，就是20台手术我都不怕。这就是外科医生的职业素养，这个你不懂。哎，老秦，你们上午干嘛去了？没干什么呀？还藏着掖着呢。不就是薛正伦找你们做搭桥吗？还至于吗？哎，这你怎么知道的？手术室的人都说了，说看见薛老在 VIP 病房呢。哦，哎，你说，这个唐佳瑜可真够走运的。他这也算是攀上高枝了吧？哎呦，那什么，我待会儿还得去 ICU 病房接周达，我先眯会儿去啊。不是，我看这全科呀，就你最娇贵。上岁数了嘛。行，赶紧去吧。哎呀，等退休了我。哎呀，廖主任。哎。这个是 CT 室补发的检查结果。行，你去吧。占位性病变。这不来搭桥的吗？怎么来了个占位性病变？右心房巨大，占位性病变，大小95毫米乘以74乘以45毫米。他肯定是用假病历来掩盖薛老的真实病情。如果咱们举报他，他这个中心主任的位子肯定就坐不稳了。这次就算了吧。哥，你是不是因为那次手术他帮了你，所以……那倒不是。
只是不愿意得罪西北佬。哎呀，我怎么也没想到呢？薛老肯定不愿意让别人知道。哥，还是你想的周到。核素检查结果出来了，肿瘤没有发现转移，可以做手术了。可以手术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哎，你看我这。这肿瘤位置长得是真刁钻啊，根本没地方下刀。这个肿瘤标本取下来，应该也不小吧？办法一直有，其实就在眼前。心脏自体移植，肿瘤的位置已经决定了，不可能按常规的方式把它切除干净，所以要把心脏整个切下来，然后切除肿瘤，再用牛心包修补左心房，然后把修补好的心脏放回到病人体内。这比普通心脏手术可是要难得多呀！而且以薛老的年纪，能不能承受这么大的手术也是个问题啊。术后恢复也不容易。这些我都知道，但这个是现在唯一解决的办法。手术指征评估合格吗？合格了。我就知道可以，老头现在天天练心肺呢。刚才我给他做术前访视的时候，我就问薛老，我说你不觉得做心脏自体移植过于冒险了吗？他说是很冒险，但也是目前最好的方案。他来安和找你手术，是为了求生，为了活下来。等我给他手术成功之后，让他看一看我到底有多厉害。那明天早上，手术室见。手术室见。情况怎么样？哎，主任，挺好，挺好的。那我们准备去了。去吧。薛老说他要跟你说两句，才开始做麻醉。你还要叮嘱什么呀？是让我注意什么术前的步骤吗？嗨，没有。手术交给你，我放心。我呀，就是想告诉你，当初我没收你这个学生，挺遗憾的，向你道个歉。这事儿都过去这么久了，就没有必要再提了，已经过去了啊。说还是要说的。当初没收你啊，不是因为歧视女生，等以后有机会了，我再跟你讲。反正都过去了。哎呀，我的那个时代早就过去了。顾英雄、朱伟宁他们那个时代也快过去了，而你这个时代刚刚开始。在你们这一代的医生当中，你是可以留下名字的那个。到时候，平庸的医生会记得你。优秀的医生会尊敬你，病人会指望你，可以说前途无量啊。但是一定要注意啊，千万不要浪费时间，不要过早的打开心里那块墓地。等到像我这个岁数，拿不动手术刀了，退了休了，再慢慢的把它打开。好了，该做麻醉了。可以麻醉了。好。薛老不紧张，马上就好了。哎呀，这手术室我太熟悉了，就像我的家一样。我喜欢这儿的味道。开始了。
消毒铺单吧，我去刷手了。什么？术式是心脏自体移植？唐佳瑜，薛老不是做搭桥手术，是心脏自体移植，他的诊断是疑似心脏血管肉瘤，你知道吗？是，我知道。这么大事情为什么要瞒着我？叶一鸣，你也瞒着我，你们俩胆子太大了！马上停止手术，把薛老送回人外救治。现在胸已经开了，怎么停呢？你们太莽撞了！刘副院长，我们现在正在手术，你在这儿影响我们手术，你可以出去吗？胸已经开了，事情已经进展到这一步，只能成功不能失败。手术后，你们俩到我办公室。继续手术，给肝素上体外循环。电刀。镊子。剪刀。心脏切除完毕，冰盆准备。黄主任，别紧张。我能不紧张吗？这是薛正伦的心脏。送去活检。换手套器械。心脏归位。喂，唐主任，活检确认是心脏血管肉瘤。没问题，完成大血管缝合，开放生颅门，心脏复跳，可以关循环了。麻醉，给余烬蛋白中和肝素。我再查一遍出血点，就可以准备关胸了。我来关胸吗？我来吧，这次我来缝，尽量缝得漂亮一点。血压骤降，肺动脉压增高，可能是余烬蛋白过敏。我现在就给肾上腺素1毫克。上肝素吧。好。快冲去体外循环。氧气。再拿一支肝素。血压非常不稳。
薛老那边怎么样？为什么不说话？手术主体部分很顺利，关闭体外循环机后，心脏成功复调，随后出现血压骤减、心跳减慢、心脏骤停，推测是鱼精蛋白过敏导致的。我们都在积极抢救，能做的我们都做了，最后抢救无效，死亡。那么大手术都熬下来了，没想到是这么个结局。谁说不是呢？啊，一代名医不也就这么？我到现在脑子都是懵的。薛老他行了行了，别说这没用的了，有时间干点正事儿啊。周达，去看看昨天几个术后病人，有需要调整医嘱的调整一下医嘱。啊，小百列，去换药。好，小龙，咱俩准备一下死亡五人单和死亡报告。哟，刘副院长。副院长，唐佳云呢？他现在没在。知道他在哪儿吗？副院长，有些话我必须要说。小龙，坐下。我坐下。薛老是鱼精蛋白过敏，这个尸检可以查出来。刘副院长，心脏直视手术，为了用到体外循环机，不让血液凝固，所以必须要注射肝素。手术之后停机了，要用鱼精蛋白中和肝素，这个可以恢复凝血的功能，这是每一个医生都懂的基本道理。至于过敏，是自身免疫缺陷导致，谁都无法预知，所以薛老的死是个意外。就算是这样，薛正伦也是死在安和医院的手术室里的，就凭这一点，我们谁也脱不了干系。我现在就通知仁外医院的人，你们准备好吧。你确定？手术室的人都传开了，说人已经送到太平间了。这么多年，想的最多的，却是那些在我手里失去的生命。我就从来不会想这些。每次在我手中逝去的病人，我会强迫自己把他们忘记，把自己的大脑格式化。作为心外科医生，不做到铁石心肠，会被内疚感生吞活剥的。今后还怎么拿手术刀呢？每个医生心里都有一块墓地，迟早你要面对它。但是一定要注意啊，千万不要浪费时间，不要过早的打开心里那块墓地。等到像我这个岁数，拿不动手术刀了，退了休了，再慢慢的把它打开。唐主任，你还好吗？不太好。你怎么不吃啊？这儿。
我要饿死了。您的菜。谢谢。谢谢。慢用。你别担心，手术的事儿我已经跟刘峰说过了，他会跟人脉那边解释。万一……徐正伦死在我的手术台上。不管怎么说，这件事儿都会一直跟着我。反正他也不是我失去的第一个病人了，我知道该怎么处理。从现在开始，不要再提手术这2个字，我有一整套的处理流程。明天开始，一切都恢复正常。什么流程？第一步，把这件事儿在脑子里格式化；第2步，要吃饱，这样血会流进胃里，忙着消化，大脑就不会胡思乱想。毕竟第3步不适合空腹做。进。刘副院长，我已经按照你的要求，把薛老的病历和检查结果封存，遗体放在太平间。如果家属需要，随时可以请第3方来做尸检，确定死亡原因。薛老在外地有个侄女，他已经委托人外全权处理薛老的后事。我也联系人外了，朱伟宁院长在国外开会，顾主任也带着人赶过来了，马上就到。唐佳瑜电话关机，联系不上，不知道跑哪去了。不会有事吧？不知道，以顾主任的脾气，我说的是唐佳瑜。平时嚣张，闯了祸就溜了，八成不知道躲在哪个旮旯瑟瑟发抖呢。你行吗？你看着我吗？我没想到你这么能喝，就你这种喝法，那确实不能空腹喝。哎，你真的只喝可乐吗？你看看，来酒吧的谁喝可乐？就你。习惯了，以前啊总怕急诊手术，所以。叶一鸣啊，你说违禁词了？违禁词说了吗？手术啊。说2次。服务员，再来2杯，把他可乐给他换了，2杯 whisky。谢谢。谢谢。你知道吗？我做住院医的时候，第一次遇到今天这种情况。当时我们几个吓坏了，不知道该怎么面对。然后那个时候，我们的导师就跟我们几个说，什么都别想，马上回家，好好喝一顿大酒，然后倒头就睡，睡个好觉。第2天一早来医院的时候，我不希望看到一点不好的情绪。是，我觉得这样挺好的，让自己没心没肺。对。让自己没心没肺，然后才能导致不会随时崩溃。净没心没肺，净竭尽全力。喝高和正在喝高路上的朋友们，现在是我们赛因斯啤酒屋每晚的高光时刻，在座的每一位好友都可以到台上来唱首歌，当然。如果你唱得太难听，下去以后要给每一位买1杯酒押金。现在有谁愿意上来的？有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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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哇！那边有一位大美人，欢迎欢迎，请到台上来。我唱歌的文字全我能打个鼓吗？大美人说了。他5音不全，不唱歌，要给大家带来一段
架子鼓表演。没事吧？没事。不是，你是什么时候学的打鼓？跟我爸学的。哎，小心！你爸爸是鼓手吗？当然不是，我爸是中学老师。啊。我爸以前喜欢过 Beyond，然后就喜欢打鼓。他没事就教我，我打得还行吧？行。那你爸现在在哪儿？死了。啊？他死。哎！啊！你没事吧？时间不早了，谢谢你送我回来，你也该回去了。啊。喂，刘芳，我知道了，我马上过去。一鸣哥，感觉那天是不是惹你生气了？这些都是我做的，就当道歉了。应该会原谅我吧？庞佳瑜，李记者。医疗世界周刊。哦，对。唐主任，你怎么会住在易林科家隔壁？哦，我这个房子是叶主任帮我找的。你认识叶主任？当然认识，我是他女朋友。哦，那他不在家，你给他打电话吧，他也许在医院。那我先走了，慢走。
复述整个手术的过程，包括所有麻醉用药的剂量，该解释的我都解释过了。那他相信吗？挑刺了吗？没有结论啊，就是反复不停地问。哎呀，顾英雄这个人怎么那么可怕？按理说我是安和的副院长，级别比他高，为什么我一见他，小腿就哆嗦？这个人是有点特殊。哎，对了，刘峰，一会儿他要见唐主任，要不要把院里的律师叫过来？哎呀，不能激化矛盾，这牵扯到2家医院的关系，而且这不是医疗事故，顾主任也不是来医闹的，我们不要做多余的事。你说的对。我看你是想保护唐家瑜吧？什么保护唐家瑜啊？我这不是就事论事吗？我马上过去。刘峰，我一会儿神外那边还有一个手术。行，你去吧。哎，吃点东西再进，折腾一宿了。那唐主任那边？哎呀，你放心吧，这个女人绝地3尺，我要把她揪出来。你千万别发火。放心吧，我还不够卑微吗？你看进去。走吧。副院长，今天是跟那个工程师签协议的日子，要不要订餐厅？你觉得我有心情去吃饭吗？哎，行了，你别管了，你现在就去食堂买些早餐给顾主任和人外那些住院医送过去。好，我这就去。欧阳处长，这个今天有没有时间啊？帮我处理些事情。刘峰。啊，刘副院长在里边等你一会儿呢。你当心点儿。你够潇洒的呀！昨天到今天这么大的事，你电话不接，微信不回，你再不出现，我就要打电话报警了。我看到你的信息了，不就是人外医院的顾英雄要见我吗？对手术有疑问，让他等第3方的验尸结果吧。我今天没有时间见他，我约了王海明签合约。我已经委托欧阳全权代表安和医院去和王海明签约了。我今天还有手术，都排好了。我已经分配给你们组的人了，廖晓波主刀。找不到借口了吧？找不到借口就跟我走，顾主任等着你呢。组里的事儿，今天请大钟负责一下，我有点事儿。主任，我跟你一块儿去。听说那个姓顾的脾气不太好。龙向东，又想去打架？不是我，你给我坐下。坐下吧，我去就回。主任再见，刘副院长再见。大钟叔，你说主任不会有事吧？我觉得凶多吉少。你不跟我一起进去？我昨晚已经替你受过一波打击了，让我缓缓，你自己去吧。怎么，知道害怕了？走。你知道我是谁？知道。那你应该知道，
我想问什么？我给薛老做的手术没有问题。薛老是因为鱼腥蛋白过敏。我不要听这些。老师是我在这个世界上最亲的人，我有权利知道他的人生最后几个小时都发生了什么。把你手术的经过，一个动作不落的，给我讲一遍。昨天上午10点05分，手术正式开始。选择正中开胸，切皮后分离脂肪组织，锯开胸骨，用电刀切开心包，包了心脏，注射肝素，阻断主动脉，上体外循环机进行插管。手术过程中，薛老并没有什么不良的反应，因为肿瘤的面积很大。当时不能确定是否是良性还是恶性，所以格外小心。当时因为位置在整个身体的背部，所以下刀起来手术视野不好。给鱼腥蛋白中和肝素后，病人血压下降，全身出现荨麻疹样的改变，双肺出现水肿，心跳减慢，心脏骤停，马上行心脏按压。启动一下机器不可以吗？转不起来。转不起来？药已经都给了是吗？能给的都给了，血压还不足40。基于地塞米松、氯化钙、多巴胺、多巴酚丁胺、肾上腺素等抗过敏、抗休克治疗。但是病人对药物的反应不佳，重新给肝素，重新上体外循环机辅助，降温保护脑以及重要脏器。在抢救过程中，病人的过敏情况仍然很严重，依然低血压，血管张力丧失，对升压药毫无反应，气道阻力高，该用埃克莫辅助，继续心脏按压，继续给药。但是病人的血压只能勉强维持在40毫米绷住。主任，埃克莫，上埃克莫吧。上埃克莫。再给一针。埃克莫准备启动。血压40。启动机器。启动了吗？主任，血压太低，埃克莫转不动。埃克莫转不动。唐主任，薛老总共已经变大了。为什么？我哪里说的不够清楚吗？请你再重复一遍。昨天上午10点05分，手术正式开始。选择正中开胸，切皮后分离脂肪组织，锯开胸骨，用电刀切开心包，爆了心脏，注射肝素，上体外循环机进行插管。
静南，请问你先别说话。唐主任呢？啊，唐主任临时有事，我来代替他签协议。我叫欧阳真宇，安和医院医务处处长。你好。医务处是干什么的？医务处处长是医生吗？医务处是对整个医院的医疗业务、医疗质量、医疗技术实施科学的管理、检查、监督的部门。医务处处长也是医生，但不从事临床工作。请问你是王？那你就不是医生。总之，我可以代表安和来签协议，你知道这个就够了。我听刘副院长说您现在正在研发缩小人工心脏的尺寸，进展怎么样？喂，王海明已经把协议留下了，说要等律师看过之后再去签字。我觉得王海明这个人非常的傲慢，而且好像还有强迫症。我们确定要跟他合作吗？唐佳玉也说他不近人情，但王海明手里有样机，资历也够。你就先放下偏见，就尝试着促成这次合作啊。好。唐主任怎么样？哎呀，他进去2小时了，还接受顾主任的盘问呢。我不跟你说了啊。怎么了？急诊那边来了一个外伤病人，很严重，说想请唐主任过去。你得谢谢我啊，我让小百烈去解救你。很及时。什么病人？你看看吧，我都吓一跳。曹主任来了。哎。刺穿的是右边，是肺吗？是心脏。啊？还有大血管。心脏、肝胆、脾、胰、胃，所有内脏长得跟正常人都是相反的，是个镜面人啊。患者叫李家福，在工地不慎从高处摔下，落在了这个围栏上，这一根刺刚好刺穿了他的右心房。同时，摔伤导致他的降主动脉撕裂，形成了动脉瘤。心脏、主动脉都要进行手术，而且是梯形大切口，是个非常大的手术。而且必须等我们心外做完手术之后，国外才敢进手，否则的话，怕出血太多，血止不住。而且患者是个镜面人，他所有的手术都要用左手完成右手的工作。这个主任也可以，因为你左右手不分。当然我这个也可以，但是我的速度可能会稍微比你慢一点。可是我还知道一个人，他同时可以左右手开工。谁？是顾英雄。顾主任，继续讲吧。我们急诊来了一个外伤病人，右心房、降主动脉都需要手术。他是个镜面人，现在情况很危险，需要左右手都可以手术的医生给他手术。所以我想，能不能请你跟我一起完成这台手术？
主任，我在安和的临时行医资格。刘副院长在办。啊，唐主任、顾主任，你们这是？顾主任，你先去手术间吧，6号间，他们在消毒铺单，我马上过来。好。你怎么会和顾主任出现在同一个手术室？薛老的事解决了？薛老的事情我会想办法解决。我先去手术了。右心房，降主动脉，你选一个。客人优先。相比主动脉，我更喜欢心脏。你们2个扶好，不能有一丝。一鸣哥，你来了，什么事儿？我是来道歉的。什么事儿？就是我今天拿这个饭盒去你家找你来着，结果遇到唐主任了。我一看他住在你隔壁，然后又听说他的房子是你给他找的，我就有点那啥。然后我就跟他说我是。说什么了？说我是你的女朋友。啊？顾主任，情况怎么样了？普外来接台了，如果能够及时修复腹腔脏器，愈后应该不错。顾主任，薛老的手术，我知道，那个不是你的错。昨天晚上，我已经开胸查验过老师的遗体了。你手术的每一个针脚，我都仔细的检查过了，发现了皮肤和多个脏器确实有过敏后才有的组织水肿征象，所以支持鱼精蛋白过敏的诊断。用来中和肝素的鱼精蛋白是每台心脏手术必不可少的程序，是最微不足道的。我自己都不知道用过了多少回，没想到他就要了我老师的命。从他上手术台那一刻起，就已经注定了有去无回。这些我昨天晚上就知道了。那为什么您还反复让我叙述手术的过程？我不甘心，我需要你一遍一遍地告诉我，
我才能强迫自己相信这个事实。他提过我，对吗？嗯，提过。他说我这辈子没结过婚，没妻子，没儿没女，但是他有2个亲如骨肉的弟子。他还说，我到你们安和来最大的私心，就是为了避免他们2个其中的一个被迫站在手术台前为我做手术。我不想给他们出这个难题。姐，对不起。谢谢你给我讲了这些。我该带我的老师回仁外医院了。顾主任，如果可以的话，薛老的葬礼我想参加，可以吗？不会有什么葬礼，老师早就决定把自己的遗体捐给医学院做研究了。顾主任。哦，对了，我听说你们医院准备研发国产的人工心脏。你要知道，仁外现在也在做这方面的研究。未来，我们就是竞争对手，谁先研发成功，谁就掌握了心脏外科未来10年的资源，对吗？你恐怕不是仁外的对手。您拨打的用户已关机 ，Sorry, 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
杨珊珊为什么住院？她的主刀医生是谁？病人因为二尖瓣狭窄，需要住院做换瓣手术。我是他的主刀医生。那手术是否顺利？有没有并发症？手术顺利，术后恢复良好。原定28号出院。那么上个月27号晚上7点18分发生了什么？病人突发呼吸心脏骤停，抢救无效，死亡。气管插管，给肾上腺素。准备出账。充电，150焦耳，150焦耳。充电200焦耳，200焦耳。尸检结果，杨珊珊是死于脑栓塞。脑栓塞是换瓣术后的并发症之一，往往是因为抗凝不到位造成的。廖小沟医生，你有给杨珊珊展开术后合理的抗凝治疗吗？当然了，换瓣术后抗凝是心外科的基本常识。我给病人开了正常剂量的华法林抗凝，并对抗凝效果进行了监测。华法林是每天按时按量给药吗？特别是27号这天。每天都正常给药。那为什么27号的医嘱是在病人死亡后，对方律师要求封存病历之前才补上去的呢？因为27号那天。哎，廖主任，18床杨珊珊的医嘱还没开呢。哎呀，我忙忘了。再晚赶不上药房送药了，又得我们护士去拿，我们这人也不够。不是等着手术呢，催我呢都。哎，小美丽，你帮我开一下18床的医嘱。不行，廖主任，那个神外叫会诊，我得赶紧过去。不好意思啊。那个口头医嘱行不行？不行，医务处刚说了，杜绝口头医嘱。廖主任，你这是要顶风作案。谁都指望不上，真是。罗老师，你帮我从那个换药室柜子里拿一片华法林。罗老师，有些病人吧，他提前出院了，来不及取消医嘱，这个药就送到科室里了。这护士们吧，就把那个药存到这换药室的柜子里，用来备用。我们有时候来不及开医嘱，就直接去柜子里找，然后找到药就直接给病人吃了。反正也不是什么值钱的药，1片2片的，也没人追究。虽然有些违规，但是为了节省时间，大家都这么干。不信你可以去问。所以你没有开医嘱，私自从柜子里拿了华法林给杨珊珊。对。后来律师说要封存病历，我才想起来我没开医嘱，所以就自下补了一份。但是让你没想到的是，对方律师会去查药房记录，因为你没有开医嘱，所以自然就没有相应的送药记录。因为没有相应的送药记录，所以杨珊珊的父母认为你伪造医嘱，认定这是一场医疗事故，才委托律师对你提起诉讼。在我看来啊，这事儿就是廖小波搞砸了。杨珊珊脑梗加上补开医嘱，这事儿不是忘记开抗凝药是什么呀？其实那天廖主任让我帮他开医嘱来着，我就是赶着去会诊。你说当时要是我帮他开了医嘱，杨珊珊可能就……别！我跟你说，这种事儿不能往自己身上揽，人命关天的事儿。舒儿，你怎么看？我就问你们一个事儿啊，你们谁没干过还没开医嘱呢，就从医药柜拿医药给患者服用这样的事儿？都干过是吧？除了图方便，很可能是患者情况太紧急，我们根本没工夫在那儿先慢条斯理的把医嘱开出来，
所以说呀，乌鸦不要嫌猪黑，这事儿有可能发生在我们任何一个人身上。只不过现在廖晓波倒霉，让他赶上了。你们看主任干嘛呢？是在为廖主任担心。我真觉得咱们主任真是人美心善啊。廖晓波平时那么招人讨厌，他现在还在替他着想。没想到这个女魔头，仙女，还挺有人情味儿。主任，主任，你也别太担心了。还是有点担心，不知道中午食堂吃什么呀？你们都要吃什么？叶主任啊，新外唐主任那一组有台不停跳搭桥接台，本来是张主任去做麻醉的，可是他家里有事儿，问你能不能去顶一下。哎，我跟他已经说过了，你这刚下夜班啊，没事没事，那我顶他吧，我去看看病人。那个主任，你还是睡一会儿吧，我去。啊，没事没事，我自己亲自去。嘿，主任啊，你这还在自己桌子上写自己的姓啊？啊，我是想看看这叶字倒着写的是个什么字儿。我看病人去了啊啊！说说吧，哥，你是没看见重病组那帮人的嘴脸？之前薛老生病了，他们个个都很紧张。现在我出事了，他们个个幸灾乐祸。哎呀，这个。小波啊，咱们现在得赶紧想办法把你这事给解决了。我可见过不少同行被医疗纠纷爆发，这件事可不能发生在你身上。哥，现在只有你关心我的死活了。咱俩人合作这么多年，好哥们什么时候用？就现在这时候用。你把心搁在肚子里，我一定会管到底的。你说这事怎么办？脑梗是换班术后的并发症之一。如果没有保法令事后补遗嘱，那家属都没有理由起诉。我会去找刘峰交涉，啊，让医院赔偿，花钱私了。这一旦家属撤了诉，1个月之后谁还记得这件事？哎，不过你自己得承担一小部分赔偿金。不是哥，这不是钱的事儿啊，这我不甘心啊。我明明给了药，如果赔偿了，不就等于认罪了吗？不知道的还以为我真的忘了开抗凝药了呢。哎，我知道你现在很难咽下这口气，不过呢，关键时刻该舍的还得舍，先保住自己再说，明白吗？花钱私了总比闹上法庭强。不过这件事情要是闹大了，跟你一辈子了。你说的也有道理。我现在就去找刘峰，回你就等于回医院嘛，你们是一体的嘛。行，哥，我相信你，我都听你的。我去护士站调一下5床的病例，你们俩继续啊。好。哎，一鸣，哎，师兄，来术前访视啊？对，就是你们组接台那个不停跳搭桥。哦，哎，对了，晚上有个职业选手来前往打比赛，到时候一定过来看。我没时间，你注意点啊，别伤着手。我肯定注意。你都说了没时间嘛，那个不停跳搭桥那个事儿，你跟我们主任直接说吧。啊，主任，我们去8床看看啊。人家都说了不去，碍眼干嘛？一定要来啊！叶主任，唐主任，怎么样？术前访视做过了？啊，做过了，病人情况挺好的。
嗯。我有事儿要跟你说。啊。其实我早就想告诉你了，但是那天你电话打不通，最近咱们又总碰不上。世界医疗周刊的记者黎英，她不是我女朋友。我们两家是世交，从小就认识。她也考了医学院，只是在大一的时候她就换了专业，换到新闻传播去了。后来我们俩就没什么联系了，直到去年在我们家又碰上了，这才有了交集。所以她真不是我女朋友。你找我就是为了跟我说这件事儿？我怕你误会。叶主任，这是你的私事，没有必要跟我解释。哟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别说看到我了。大夫，唐医生，张医生在没？啊，他不在。你是他的病人吗？啊，我是他的熟人，没关系，我去办公室看看。你躲着人谁啊？我还有手术，我先走了。不行，万一他真的忘开药，就这么让他过了，岂不是便宜他？我们得对患者负责。我敢向你保证，小波只是没开医嘱，阿法林肯定给到患者了。你就这么肯定？他什么人我最清楚，他不会跟我说谎的。刘峰，其实现在问题很简单，就是医院要不要保小波。廖小波手术是做得不错，而且在安和工作了10几年。可是，哎呀，别可是了。如果医院同意赔偿，我负责找人去跟患者家属沟通。这就是个手术并发症，正好小波图方便，没开医嘱，撞枪口上了。官司打到最后，肯定是两败俱伤。其实这笔钱，就是给家属的一笔抚恤金，毕竟人家失去了孩子，值得同情，咱们也能保住小波。就这么定了。你说定就定啊？就这么定了。做事啊，要稳妥一点，把家属安抚好。放心吧。哎哥，哎，刘峰怎么说？我正要给你发信息呢。啊，基本上跟我想的一样。刘峰不是个薄情寡义的人。哎，把我这个代理主任撸下去这件事除外啊。啊，其他的事情还是蛮讲义气的。哎，你想啊，要不他当初升副院长的时候，能有那么多人支持他，对吧？啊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
看上馊了吗？看着呢，没想到事情闹这么大。哎，你们看这条微博说的啊，环济医疗器械的多款产品存在严重的质量问题，其中包括几款人工瓣膜。质检部门已经介入调查，他们的销售经理朱大同或存在问题。就是那个之前老来医院转悠，然后见谁都加微信的朱大同。还能是哪个朱大同？哎呀，他跟孙宝德那个组挺熟的，而且我很多次见他跟廖晓波在一块聊天。嗯，廖主任还确实用过他的人工瓣膜。哎，你们看这个啊，杨珊珊父母的律师放了一段视频，是廖主任和朱大同在一起吃饭的监控，而上面写着：安和医院廖姓男医生被曝收取贿赂，使用环济不合格瓣膜，致女大学生死亡。这视频的意思是实锤吗？今天2台手术排的谁啊？主任，主任，看新闻了吗？安和医院上热搜了，说廖晓波收了黑钱，还点了安和和廖主任的名。你们看今天热搜了？哎呦，廖晓波这回麻烦真是大了。哥，你咋才来呢？哎呀，我得处理科室的事儿，再加上路上还堵车。哥，快走吧，他们一会儿马上跟上来了。家属同意了吗？同意什么呀？见面就发脾气，还骂了我一通。走不走？走，赶紧。网上那些要联合起来投诉环济医疗的家属，他们用的律师和杨珊珊父母请的律师是同一家律所的。啊？人家一直在暗中搜集证据，要不怎么才过了1个晚上，你和朱大同吃饭的照片就给爆出来了？而且一连上那么多热搜，这背后也是这家律所在做推手，炒热度，为的是就是一举把环济医疗搞倒。是他们想简单了。怪不得有那么多人堵我，有记者，有网民，甚至还有拿着花圈喊杀人偿命的。我干什么了？我就杀人偿命啊！我现在有嘴都说不清楚了。我跟那个朱大同也是因为喜欢打网球才认识的。哥，你可一定得相信我，我可真的没受贿啊！你先别急，等下我送你去医院，你一会儿不是还有台手术吗？是。我去找找朱大同。朱大同，哎呀，吓我一跳，宋主任。你怎么找着我的？我怎么找着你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不是找着你了吗？小波的事儿都知道了吧？啊，就是那个手术没做好，那个失手害死人的事儿。什么手术没做好？那是术后并发症。我跟你说啊，小波跟你上次吃饭，那是和你打完网球，小波不好意思让你出场地费，所以才请你吃饭。那饭钱比场地费还贵呢。我告诉你啊，他清清白白的，你得替他澄清。是吗？我怎么听说他没那么清白呢？那视频不会是你给泄露出去的吧？哎呀，宋主任，我跟您实话实说吧，本来啊，这网上所有的炮火都是冲着环济和我来的。哎，我们正愁没辙呢。哎，这个时候廖晓波手里死了个病，我们不拿他挡枪，拿谁挡枪呢？是视频是我放到网上去的，我的目的啊，就是为了转移网友们的视线。真相是什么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现在网友们急需一个恶人用来发泄呀、出气。你想，一个杀死女大学生的医生啊，跟我这个默默无闻的销售经理，哪个适合做这个恶人呢？那肯定是他呀。所以廖晓波自认倒霉吧。啊，无耻！你知不知道，这关乎廖晓波未来还能不能上手术台？一句自认倒霉就带过去了。宋主任，我觉得你现在有功夫担心廖晓波，不如担心您自个儿吧。我跟他是什么关系啊？整个医疗圈的人都知道，廖晓波可是您的左膀右臂呀。现在人家出事儿了，你能脱得了干系？
啊，到时候您说，哎呀，我跟这事儿没有关系，谁信呢？我的宋主任，现在这个问题就是廖小波，你现在应该优先考虑的，你愿不愿意被他拖下水呀？敏敏啊，主任，我上手术了，12床帮我盯紧一点，血压或上腹夹不稳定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手术顺利啊。医生说现在还看不太出来，有几个？5个。好的，好的。唐主任，刘副院长让你下手术去他办公室开会。知道了。刚下手术，找我什么事儿？就等你了。廖晓波的事，我想找你们聊聊。你们2位，一个是他前任组长，一个是现任组长。唐主任还管着整个心脏中心。廖晓波的事在网上传得非常恶劣，而且有越传越离谱的迹象，这对医院带来了很大的负面影响。院里已经开会讨论，有人提议开除廖晓波。这么做的好处，一是妥善处理这件事，不然以后所有的负面新闻前面都要加上安和计生几个字；二是向外界表明，医院处理腐败的铁腕和决心，平息网上的怒火。你们觉得呢？我先表个态，作为廖晓波主任前任的组长，对医院即将做出的决定，我没意见。医德、医风、医纪，是我们安和的立足之本，也是我毕生追求。为了图省事不开医嘱，导致患者出现手术并发症，直至死亡，作为医生，这是失职，既不专业也不道德。我跟廖主任合作多年，对于廖主任的这次的表现，我非常的失望。所以，如果医院将要做出这个决定，我赞成。唐主任，你也这么觉得吗？我不这么认为。事情还没有调查清楚，为了平息舆论就开除自己医院的医生，我觉得这挺可笑的。今天早上知道这个消息之后，我上网查了廖晓波这1年做过的所有人工瓣膜手术的记录，我没有发现他偏向哪个品牌，都是根据病人的需求而做的决定。而且这一次环济医疗发生事故的这些型号的产品，并不包含廖晓波给杨珊珊做的这个型号。所以我认为归根结底，杨珊珊的死跟环济医疗这次暴雷没有任何关系。所以你觉得他是清白的？这我不好说。说半天你也没说出个解决的办法来。但是这件事情不能再发酵下去了。让我跟廖晓波单独谈谈，我再告诉你。氛围不对。哎，坐吧。把别人的前途攥在自己手里，很有成就感，是吗？廖晓波，我对你的前途1毛钱兴趣都没有。你从前那副嘴脸，我是懒得跟你计较。但是如果你今天再跟我废话，你就自生自灭。
如果想保住你的工作，认真回答我的问题，听到没有？等我经过。主任都跟你说什么了？我们什么都没听见。主任说要帮我处理官司的事儿。帮你？刘小波，你那么招人讨厌，主任凭什么帮你？我也不知道。刘峰，廖晓波这个事情，我觉得先不能给他开除，还需要进一步的了解一下。那你来查。我想跟你借一个人，这件事儿必须他出面才能帮我。不过一想到我要跟他合作，我头就有点大。谁啊？我呢，查了很多关于27号廖晓波的资料，但是我发现除了廖晓波忘了开医嘱之外，其他都非常的正常。我不知道这个问题到底是出在哪里了。刚才呢，我去见了杨珊珊的男朋友，我得到一个很重要的信息。杨珊珊在入院之前做过一次人工流产，人工流产之后，她要服用1个月的避孕药，但是只用那几天她停药了。可是她男朋友后来给她送来的药。现在分析一下，27号，也就是说廖晓波确实给她用了华法林。那在抗凝药用量正常的情况下，手术也非常的顺利。最合理的解释就是大量的服用了避孕药。喂，小李，你赶快去检验科查一下杨珊珊体内雌激素的含量，外源性雌激素，还有外源性雌激素，还有置换人工瓣有没有问题？还有在手术的时候置换人工瓣有没有问题？快去查。好。你觉得真的是跟避孕药有关吗？这是我目前能找到最有力的证据了。这声音挺熟的，我们科室很多小护士都在用，他们还推给江百烈了。我没有用交友软件。小王大夫，检验科的。你怎么确定的？我怎么从来没见过啊？你看，这是他前2天发的。你看这个角，这屋檐啊，就是咱们外科大楼。我真的花了好长时间，我才掏出他的话，
他不是来看病的病人，而是咱们医院的医生。真是验证了那句话：恋爱中的女人都是福尔摩斯。不过你下次见了他，提醒他一下，头上抹了那么多油，让他远离明火。我不打算见他。你不见他？那他知道你是谁吗？我的资料里也没有照片。那你们这种谈恋爱的模式是什么模式啊？很理想的恋爱模式啊，你知道吗？有了喜欢的人，你就感觉每天起床，空气都变得新鲜了，然后医院门口那包子变得更好吃了，哈哈，不好吗？我收回刚才夸你是福尔摩斯那句话，恋爱中的女人智商都是0。小龙啊，8号床的引流管我让小百列给拔了啊，他今天状态不错，回头给他调药吧。行，一会儿我给他开个医嘱。哎，要不怎么还不吃饭去？我没胃口。没胃口哪行啊？人是铁，饭是钢，一顿不吃饿得慌。要不然，食堂也下班了，要不我请你一顿吧？啊？你瞧他还无动于衷的。老秦请客，千载难逢，错过就再也遇不到了。就是啊，给你一个薅我羊毛的机会，珍惜啊，珍惜啊！再加个1品豆腐煲吧。廖小波，你还想吃什么？点。别点太多了，吃不完。跟我出来吃饭，你还客气什么呀？就宰这一顿啊，不宰白不宰。就这样吧。够了啊？行，那先这样，上菜吧。哎，我说你跟我出来，别这么愁眉苦脸的，行不行？世界末日了啊，至于吗？不就是官司缠身，前途不保，背后又有人捅一刀，这事儿是挺至于的。哎呀，不是，要是他怕打官司，担心前途，这我都能理解。但是他之前跟我说的好好的，我是一步一步按照他说的做的，他怎么说变卦就变卦了吗？他就是个利己主义者，这你还不明白吗？哎，他要是拼了命的保你，那就不是他宋宝德了。是，认识他这么多年了，你还这么不了解他呀？我知道，但老宋这个人本事不坏，他之前还一直帮我。可能是我太过于相信他了吧。我这人你也知道，这岁数了也没结婚没孩子，一直一个人过，也没啥朋友，所以就一直把他当亲哥一样。你呀，就是因为一根筋，就越走越孤僻了。结婚多烦啊！我怕麻烦，我一个人不挺好的吗？我生活的很简单，只要让我做手术，什么我都无所谓。我原来在老宋那组，什么脏活苦活累活都是我干，最难的手术都是我做的。到头来落这么一下场，如果最后手术都没得做，我真不知道自己能干什么。行了，你也别太担心了，起码唐主任那儿不是也帮你查着呢吗？你说唐家瑜为什么要帮我呀？唐家瑜这人也挺奇怪的，该聪明的时候吧，他挺傻；该傻的时候，他又挺聪明。但起码有一点啊，他比这宋宝德可是有担当，跟着这样的头儿，安心。人流手术后，医生会给病人开1到3个月的避孕药，让病人每天服用，为的是修复子宫内膜。杨珊珊刚做完人流不久，入院之前一直在吃避孕药，可是手术那几天停药了。前2天的男朋友来，给她带了药。杨珊珊医学知识匮乏，一次性补充了漏掉的那些药，所以她服用了大量的避孕药。你的意思是说她？血栓
是避孕药的副作用之一。但是平时正常吃呢是没有问题的，但是手术后是血液形成血栓的高风险期，这个时候如果你大量的服用避孕药，脑梗的高风险就会增加了。喂，你好。好的，知道了，谢谢。法医的结果出来了，在杨珊珊体内发现高于正常剂量的雌激素，而且法医检查了她的人工瓣，人工瓣没有问题。唐主任，谢谢你。我马上对杨珊珊的父母打电话，由你跟他们把一切说清楚。廖晓波，你不用内疚了。唐主任，你为什么会相信我？我相信事实，事实证明你是一个称职的好医生。有钱顺便吧。阿姨，有钱顺便吧。那天晚上，进来说吧。谢谢。我想说，其实不是你想多了，是我的问题，问题出在我身上。可是我有不想说的理由。我能理解，可是不管是什么原因，我都不介意。可是我介意，我不能。那天在医院看到那个女人，她叫尤海丽，是我妈。她在妇科陪那个女孩看病，那个女孩叫徐江月，是跟我没有血缘关系的妹妹。我记得你之前不是问过我，为什么8岁的时候就想做心脏外科医生吗？因为8岁那年，我爸因为心脏病死在我面前。我妈是个警察，当时不知道那出了事故，她要去现场勘察情况，所以当时只有我跟我爸2个人在家。那时候我真的是太小了，什么都不懂，也不知道自己能做什么。我就一直守着他，守了一宿，直到第2天早上我妈才回来。可是我妈回来的时候，
我爸已经……那年你才8岁，一定很害怕吧？对，所以不管遇到任何事情，我的梦想就是希望能做一个心脏外科医生。后来没过多久，我妈就改嫁了。我妈嫁的那个男人叫徐国强，他太太因为一场车祸去世了。徐江月就是那个时候他带过来的女儿。